人带大家进行导航。Digital Library of China。你好，小图。Robot welcoming the journalists. Don't block the way. 我要办证。完成。下次再来的时候就不需要拿身份证了，只需要把自己带来这个带到。另外呢，我们这会儿自助服务区里头呢，还有一个办证机，它除了能像小图一样用2代身份证办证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手机扫。